这祖宗在地下投多的坑来了吧？起因是刷到一个旅居美国的博主想出门散步，问 AI 周围哪里适合散步 ，AI 给他推荐了一个野生动物保护区，说风景开阔适合徒步。结果这个地方是个毒尸窝，到了门口博主还没发现异常，进去之后慢悠悠闲逛，还蹲下去伸手拔野草，但其实这里就有响尾蛇在摇尾巴驱赶博主。我把它拿回去，咱们做嘛。而博主戴着降噪耳机根本没听见，还在不知情的往前走。蹲下来看草的时候，周围其实一堆蛇，但是博主有点近视看不清，全是 buff。走着走着还掉了一只耳机，就把草丛里找了半天，你敢发我都不敢看呀！响尾蛇摇了半天，看到你不发还以为你比他牛逼。最后博主回去隐约感觉到不对，于是拷问了一下 AI， 结果咱俩真厉害，居然能从蛇窝里安全出来。